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2月26日，欢迎收看本期的万物微播，我是 Cherry。 美国的中国问题专家张家敦日前接受采访时讨论了中共在生物战、人体实验方面的野心以及拜登的对华立场。张家敦表示，尽管世界上许多国家出于防御目的开展生物武器研究计划，但是中共是故意将新冠病毒推出国门的。他说，目前还不知道这种病毒究竟是从动物自然转移到人身上，还是实验室的意外泄露。不过，中共采取的行动是非常明确的。张家敦个人认为，中共故意向国外输出病毒，造成全球240万人死亡，是大规模谋杀行为。当被问及对拜登在中共问题上立场的看法时，张家敦说，拜登的观点已经过时了。他批评拜登把中共对维吾尔人的种族灭绝行为向美国民众描绘成是中共的文化规范，并说这不是美国总统应该做的事情。张家敦希望拜登能够意识到并明白中共政权的恶意。在两会前夕，中共导弹女专家、中共航天科工集团第三研究院科技委常委、型号总设计师张金红日前被撤销全国政协委员资格。中共官媒报道，2月24日，在中共政协第13届全国委员会第49次主席会议上，通过了关于撤销张金红全国政协委员资格，提请第15次常委会会议追认。张金红此前是中共13届全国政协科技界委员。至于张金红被撤职的原因，中共官方未进一步说明。一位熟悉中共官场情况的退休官员对外媒表示，这类只说某人被撤职不说原因的报道会引来各种猜测。有网民分析，政协委员资格被撤销的现象并不少见，有些是因为涉嫌违反党纪或违反法律，但张金红是导弹专家，并不是文化界人士或商人。据报道，去年中国在南海发射了4枚导弹，其中2枚发射失败。印尼购买中国导弹后，去年也出现2枚发射失败。有分析指，因为美国对输华技术的控制等方面原因，张金红可能成了替罪羊。据媒体报道，美国田纳西州共和党参议员玛莎·布莱克本将在本周的未来几周内推出姐妹城市透明度法案，要求审查美国和中国之间的姐妹城关系。布莱克本表示，该法案的目的是为了减轻美国社区遭受外国间谍活动和经济胁迫的风险，并评估对方是否利用这种姐妹城关系进行恶意活动，包括在学术界和工业界开展间谍活动。去年，布莱克本首次提出该法案时说，在全球范围内，这些关系表面上旨在促进文化交流，但实际上被中共利用来实现其地缘战略目标。该法案还要求美国与其他国家的姐妹城关系保持透明度，包括姐妹城伙伴关系的协议、活动情况和员工情况都要保持公开透明。布莱克本警告说，中共利用姐妹城的伙伴关系来扩充软实力，与当地市场、农业工人和学校董事会成员建立关系，并把这种关系当成政治武器。据悉，目前美中之间建立了157个姐妹城。中共官方近日公布中印边境冲突中的戍边士兵死亡人数后，共有7名中国民众因为质疑被以侮辱、诋毁英烈为由进行逮捕。近日，中国知名地产商潘石屹的儿子潘瑞在去年6月针对戍边士兵的言论被一些小粉红翻出。潘瑞在微博上这样写道：“听说至少一个营地被印度活埋，好像没有机会天葬。”根据截图时间显示，潘瑞的这段话是在去年6月23日发出，不过目前潘瑞的微博只能显示最近半年的帖子，再早以前的则无法看见。一些反美博主在微博大量转发上述截图，并呼吁当局给个说法。也有网友回复：“现在比文革有过之而无不及，举报风盛行，太可怕了！把人家好久以前说的话拿出来要治罪，这就是可笑的言论自由。”公开资料显示，潘瑞出生于1990年，与万达太子王思聪、商业巨富之子王朔、富丽公子张亮并称为京城四少。潘瑞之前一直在英国留学，今年1月22日，他在微博晒出了自己在英国雷丁大学亨利商学院的哲学博士学位证书。
据凤凰卫视2月26日发布在港交所网站的公告，自当日起，原上海市政府新闻发言人、市政府新闻办公室主任徐威获委任为公司行政总裁，为期3年，年薪则为280万港元。凤凰卫视还宣布，刘长乐由于其他工作安排，已卸任公司行政总裁职务，自26日起生效，但继续担任董事会主席及执行董事。据公告，徐威今年54岁，曾在英国金融时报上海分社工作，曾任上海东方广播电台新闻部主任、上海东方卫视传媒有限公司总经理、总编辑、上海市政府新闻发言人、市政府新闻办公室主任以及上海社会科学院党委书记及研究员等职。此前一天，大陆媒体财新网报道，中央广播电视总台央视副总编、副台长孙玉胜出任凤凰卫视常务副总裁，其工作向行政总裁负责。据彭博、南华早报等媒体2月26日报道，香港高院在2月25日收到了一份来自华为公司高管孟晚舟的申请，要求汇丰银行香港子公司公开与他被引渡美国一案相关的内部材料。香港高院的文件显示，汇丰银行香港子公司被要求提交的文件包括与评估华为、新通科技或 Canicula Holdings 在2012年底至2015年4月期间构成的合规、制裁、信用或声誉风险有关的文件。本月早些时候，英国一家法院驳回了孟晚舟要求提供文件的类似请求，裁定他无权下达命令。当时孟晚舟寻求公开的一份文件是孟晚舟在2013年向该行提交的一份PowerPoint 演示文稿。法庭文件显示，检方称华为否认拥有和控制新通，误导了汇丰银行，从而使该行面临制裁。孟晚舟表示，演示文稿是真实的，并否认有不当行为。他的引渡听证会定于3月在加拿大不列颠哥伦比亚省法院进行。英国牛津大学2月25日证实，黑客入侵了该校结构生物学部门实验室的部分仪器。该校发言人表示，本次黑客攻击并未波及任何临床研究，并证实遭入侵仪器的作用是净化准备如蛋白质等等的生化样本。这些生化样本于实验室内制造，并用于进行基础研究。然而，发言人也证实，这样的样本会被用来进行新冠病毒研究。网络安全专家则表示，实验室遭骇客恐然让研究数据失窃，黑客也有可能趁机对研究大搞破坏，比如在净化实验室样本时改动液体流量等等。目前，牛津大学已通报英国情报机构下属的国家网络安全中心，对本次黑客攻击事件进行调查。财经杂志福布斯公布2021年香港富豪榜，李嘉诚重登香港首富宝座。据报道，李嘉诚去年被恒基地产创办人李兆基超过，21年来首度拱手让出香港首富。福布斯统计，今年李兆基财富总额几乎不动，停留在305亿美元，但李嘉诚大增20%，迎头赶上。因此，李嘉诚重回首富，李兆基降至第二位，新世界发展主席郑嘉纯排在第三，财富有221亿美元。李嘉诚早在2013年就投资 Zoom， 去年疫情在全球肆虐， Zoom 在线视频会议软件业绩傲人，股价暴涨，李嘉诚持股市值目前已高达110亿美元。外界赞叹 Zoom 是李嘉诚最成功的一笔投资。阿里巴巴的二把手马云的好搭档蔡崇信今年在十大富豪榜排名退居第10，不过只有55岁的他是当中最年轻的一位，而且是香港十大富豪中少数不是因为地产业发家致富。中共海关总署以多次验出台湾凤梨夹带介壳虫有害生物为由，2月26日公告，自3月1日起暂停进口台湾的凤梨。台湾农政单位强调，台湾近4个月销中国凤梨检疫合格率100%，中国此举违反国际贸易规范。台湾蔡英文总统则在脸书回应，中国以突袭的方式通知单方面暂停输入台湾凤梨这件事，显然是非正常的贸易考量，他表达谴责。蔡英文表示，台湾农产品的出口一概会遵守国际规范，所有国产凤梨约一成外销对岸。农委会启动专案机制，将投入新台币10亿元，加强拓展美国、日本、新加坡等国际市场，目标出口3万吨凤梨，并启动多元加工，预计增加2万吨凤梨销售。蔡英文呼吁台湾人民用行动来吃凤梨、挺农民。
台湾大学农学院名誉教授郭华仁指出，中国以担忧介壳虫危害中国农业生态安全为由下禁令，但中国本身有超过两种以上这样的介壳虫，因此可见绝非专业考量。好了，以上是本期《万物微播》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您点赞和转发我们的视频，我们下期节目再见。